大家好，我是 Sun。加州昨天晚上经历了一场非常强劲的风暴。今天一早起来，后院一片狼藉，风暴把院子吹得乱七八糟的。现在带大家去看一下我的院子昨晚都经历了些什么。首先是把我的篮球架给吹倒了，这个篮球架的底座灌满水之后是超过100磅的，可想而知昨晚的风暴有多强劲，可以把篮球架也吹倒。看看另外一边，我有一棵盆栽的老番茄树是种在屋檐底下的，现在也给吹翻了。老的番茄树如果在冬季保暖的好的话，是可以在明年开春的时候继续生长的。地里面种的芥菜也吹得东歪西倒的，还有就是没有放好的工具瓶罐，吹得到处都是，乱七八糟的。最损失严重的就是把我的荷兰豆棚架给吹倒了。这一排荷兰豆我种了有一段时间，最近长得非常的茂盛，每隔2到3天就能采收一次。现在上面还长满豆荚，开满花，应该还能够采收一段时间的。今早的新闻报道说，昨晚的风速最高达到70英里每小时。哇，我的天哪！平时在 freeway 上面的驾驶速度也只不过是60到65左右。气温最低降至28华氏度，在加州实属罕见。幸好没有发生霜冻和结冰的现象，不然会对蔬菜带来的伤害更大。检查了一下荷兰豆的根序还是完好的，所以把棚子扶正修理好，看能否还能够继续的生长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庆幸的是小白菜在昨晚一夜的灌溉中长高了不少。希望在雨过天晴之后，大家能有一个美好的一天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欢迎朋友们点赞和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请相信有彩虹。风风雨雨都接受，我一直会在你的左右。